怎么样可以让地瓜烤得比较甜？其实你去查网络上，它有非常多的说法哦。有人说地瓜在烤之前啊，先把它放到阳台上或者是空地的地方让它晒太阳，晒一个礼拜之后呢，这地瓜烤起来会特别甜。它理由是地瓜在放在晒太阳的时候，它那个水分会蒸发，但糖不会蒸发，这些淀粉跟糖就会留在地瓜里面，所以我们在烤起来的时候水比较少啊，所以就吃起来就会比较甜。不过其实更多人不知道的事情是，地瓜在晒太阳的时候是会发芽的。那在发芽的过程当中呢，这个它里面的酵素就会把那个糖吃掉，地瓜就变得比较不甜，吃起来就怕怕这样子。所以到底怎么样地瓜才会比较甜？到底是要不要晒太阳或怎么样？其实我们不如把整个焦点啊回归到外面烤地瓜的这个设备或者它的工法是怎么烤。外面烤地瓜呢，它会把地瓜用吊着，一串一串这样吊起来，放在一个大大的窑，然后在一台那个货车上面这样子。那这个大大的窑啊，地瓜吊在中间的时候，这个热源是稳定也持续的，来自四面八方，不是单一热源加热这样子，然后温度是很稳定的。这样子高温稳定的环境下，其实很适合地瓜的水解。地瓜里面的淀粉啊，在这个高温的状态之下，它会自己分解成糊精跟葡萄糖，也就是说这两个东西刚好是我们吃起来会觉得是甜美的东西。那在第二个烤地瓜，在车子推出来的时候，其实他们都已经烤很久了，所以在这个烤很久的过程当中呢，这个糊化水解的过程其实是很完整的，就有足够的时间去让淀粉分解，这样它出糖很充分之后呢，我们在吃到的时候就会觉得这个地瓜超级甜，特别好吃。淀粉水解除了温度升高这个必要的元素之外，唾液里面其实有一些淀粉酶吼，这些淀粉酶呢，它可以帮助我们的淀粉水解，它也可以让淀粉变成葡萄糖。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吃白米饭的时候啊，越嚼会觉得越香越甜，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什么地方还会有这种淀粉酶的作用？其实大自然里面的种子发芽这个过程也会充分的运用到这个水解酶。种子里面靠的就是胚芽里面的阿法跟贝塔两种淀粉水解酶，这两种淀粉水解酶共同作用下的结果，就可以把那个种子里面的淀粉通通水解成葡萄糖，提供种子发芽所需要的养分。像我们在常喝的啤酒啊，它也是靠麦芽里面的那个胚芽的阿法跟贝塔酶去把在糖化温度下作用去把淀粉水解，那这样子接下来的酵母就可以产生作用去把水解出来的葡萄糖跟麦芽糖分解成二氧化碳跟酒精，然后我们就可以喝到很好喝的啤酒，靠的其实也是这两种酶的作用。现在啊，我们知道要让地瓜能够变甜呢，就是让地瓜的淀粉能够水解出葡萄糖或者是酒精。那我们现在知道有几种方式哦，第一个是温度，高一点的温度可以让淀粉直接水解，那再来是靠酸，就像我们的胃酸一样，然后第三个呢是靠的是淀粉酶、淀粉酵素去作用。高温这个状态可能也比较麻烦，因为真的是太耗能源了。那第二个如果是靠酸的话呢，把地瓜放到柠檬汁里面去煮也不是很靠谱的一种做法哦。不过也还好，真的就是在地瓜里面是有那个淀粉酶的，精确一点来说它是贝塔淀粉酶，它的作用温度大概是在55到65度这个区间，所以如果说你家里有那个熟地的那种高科技电汤匙的话呢，你就可以设定大概在，我自己是喜欢用62度啦，然后把地瓜呢丢下去煮一两个小时，泡在里面，然后这样的方式就会让那个地瓜里面的淀粉就贝塔淀粉酶活跃，然后就把这个淀粉都水解成葡萄糖跟糊精这样子。那如果说没有的话，其实我们也可以用那个大同电锅里面的保温功能，把地瓜丢到里面，然后它这个温度区间大概就在55到65中间哦。然后这样子一段时间之后呢，这个地瓜就会被水解，水解完之后，我们再把它丢到160度左右的烤箱去烤一阵子，然后地瓜表面它那个出糖蜜之后，烤成焦糖之后，它会变得更香。这样就可以在家里就可以做出很好吃的烤地瓜。